是不是俄罗斯的珍珠港？不好说。但是从外表特征上，从丢脸的程度上来看，确实和当年美军在珍珠港遭到袭击完全是如出一辙，有异曲同工之招，而不是之妙。亲爱的各位大家好，欢迎各位收看今天2025年6月2号星期一这全网播出的宅天视频。昨天6月1号星期天的时候呢，这个俄罗斯4个空军机场，大概有将近40架飞机遭到了来自乌克兰的无人机的袭击，损失惨重，而且事先毫无预警。那么这个呢，今天在西方媒体被称之为叫俄罗斯的珍珠港。大家知道，1941年12月份的时候，当时日军偷袭了美军的珍珠港，当时美军大丢脸面，同时也成为太平洋战争爆发的一个起点。那么这一次呢，会不会达到当年那样的程度，不得而知。但是至少是2022年2月24号俄乌战争开战以来，乌克兰对俄罗斯境内的最大规模的这个军事袭击，而且呢，深入到俄罗斯内部的腹地，据说离开最前线，长多达4000公里。那么这个4个军事机场里面，大概有2个距离莫斯科只有200公里。乌克兰动用了多少无人机呢？动用了据说是117架无人机。那么到底是谁干的呢？不是乌克兰的军队，而是乌克兰的谍报部门。所以，而且据说乌克兰谍报部门已经为此筹备了1年半的时间。准确的说，昨天泽连斯基还召集了乌克兰情报部门的头，当面向他祝贺，说我们过去1年06个月09天的努力没有白费，算到如此精确的程度。那换句话说，应该是在2023年的11月的下旬，这个秘密的计划就已经开始筹备了，而且到昨天才正式实施，而且坦率地讲得到很大的成功。下面有2个问题，第一个，乌克兰到底是怎么做到这一点？到底是117架无人机是直接跨越俄乌边境，飞越俄罗斯领空，长途跋涉过去的呢，还是事先已经埋伏在那里？第一个，第二个，这次问题，这个所谓的这个突然袭击，到底是不是俄罗斯的珍珠港？未来对俄罗斯力量的削弱，无论是在战场上，还在全球上，还在外交这个谈判桌上，到底有多大的损失？那么第3个就是未来的这个无论是战争还是和谈的进程将向何处发展？第一个啊，内幕和技术，到底这117架飞机怎么运过去？刚才我说，据乌克兰方面透露是这个已经是18个月09天了啊，而且在前一段时间，具体什么时候目前不得而知。乌克兰方面是把117架这个无人机用走私的方式秘密的放进了潜入到了俄罗斯境内，这就是乌克兰谍报机关干的。然后呢，到了军用机场附近都有很多点，然后呢，那里都有一些空的仓库，就在空的仓库里面安置。我觉得这像写侦探小说一样，写的好像俄罗斯的谍报机关，好像俄罗斯的雷达，完全像这个瞎子、聋子、疯子一样的。难道真没发现吗？然后在昨天星期天，当这个要轰炸开始那一刻，乌克兰是从远距离发出信号，砰的一架117架无人机从各个仓库里奔出，各自奔袭到自己要投放的战场，然后把那将近40架的俄罗斯飞机这个全部袭击，使它毁于一旦。那所以这里面如果是属实的话，俄罗斯情报机关到底在干什么？所以我觉得这次俄罗斯谍报机关是丢了大脸，普京本人也是丢了大脸，这第一个。第二个呢，据现在透露的消息啊，说乌克兰之前他的谍报机关，因为飞机要走私进去嘛，是肯定要有人接应的嘛，他事先已经做了大量的准备工作，要不然什么叫18个月09天呢？然后在昨天进攻开始之前，就这个被称之为叫俄罗斯的珍珠港开始前，乌克兰秘密潜入俄罗斯那些谍报人员全部撤出，因为要以防万一嘛，万一打的时候误打误中嘛，受伤，所以呢没有造成任何的人员伤亡所以这到目前为止，大概我们从公开的资料上获得的一些所谓的内幕，未来当然我们要去证伪同时呢还要再继续挖掘第二个呢，就是俄罗斯方面当然是丢了大脸。这件事情从昨天晚上俄罗斯反击的情况来看，俄罗斯的反击无伤大雅的，这个对乌克兰来说早已有备而来。那么俄罗斯到底受什么损失？根据西方情报机关目前的这个评估
而且这件事情特朗普也不知道。这个乌克兰是直属这个泽连斯基本人领导，他根本没有向美国通报，那当然也不会向欧洲方面通报，完全是一家所为。据乌克兰以及西方的情报机关自己坦率地承认，这件事情对于改变俄罗斯在俄乌战场上的军事实力目前占主导性的、占优势，基本上没有什么实质影响。但是它确实对俄罗斯的空军力量的投射，尤其是对它核心空军力量的投射会有一些影响。是不是34%的俄罗斯的核空军力量被摧毁，目前不得而知。但是40架飞机至少也不在少数。当然，俄罗斯的飞机远不止40架、400架，可能据说有4000多架之多。但是呢，这里面都是有一些，大概有那么10-20架是能够运载核弹头的所以应该说，对于在战场上动摇俄罗斯，这个没有什么实际意义。但在全球动摇俄罗斯，在战略上是有实际意义。而且最主要是对于今天开始的在伊斯坦布尔要再次举行的俄乌双方的这个会谈，其实是有重大的心理影响。那么换句话说，就俄罗斯的筹码几乎已经被抽离，乌克兰手里的筹码降很多。当然，俄罗斯也不是吃素，俄罗斯一旦知道这个，俄罗斯情报机关也好等等呀，它的空军力量也好，饿死骆驼比马大，所以下一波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反击反扑一定会更加严重。那么俄乌双方无论用用无人机还是用其他武器进行这个互相报复的行动，恐怕在未来至少在几周乃至几个月里面将周而复始环环相报这个没完没了。但是人们以前经常说一句话，说在战场上得不到的东西，在外交场上、外交谈判桌上同样也得不到。所以一方面在战场上进行如此激烈的这个焦灼，另一方面在谈判桌上，乌克兰显然是拿到了相当一部分的筹码。第三个呢，俄乌战争到底什么时候结束？从战略上目前不好说。今天已经到了6月2号了，对不对？马上这个2025年一半都已经快过去了。今年年底如果能够有一个微弱的和谈的或者停火的曙光，都已经烧高香了当然这个我还是认为还是要让子弹再飞一会儿。从这意义上说，昨天我看英国的《金融时报》有一个专访有一个广播专访，是对美国前拜登时期的这个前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做的一个独家专访。沙利文坦率地承认，在2022年2月24号俄乌战争刚爆发的时候，人们对乌克兰是一点信心都没有，都是认为乌克兰很快就会被闪电战速战速决，但没有想到现在还撑下来了。撑下来，当然在过去几年是西方一致的支援支援这个乌克兰是有一定的关系的。现在西方已经开始分裂了至少来自美国的这个支持已经相当程度的缺位了。这种情况下，泽连斯基和他的秘密情报局还能搞成这么一个东西，我这里没有任何的立场，也没有任何的情感，我觉得还是这活儿还干得不错的活儿还干得。那相反，普京那边这活儿干的真的是太糟糕了这可能大概是民心向背吧可能是。当然我们在这里不做价值观的判断，但是我们只做战略未来走向的一个研判。所以请大家随时关注这个情况是不是俄罗斯的珍珠港不好说，但是从外表特征上，从丢脸的程度上来看，确实和当年1941年12月8号美军在珍珠港遭到袭击完全是如出一辙，有异曲同工之招，而不是之妙。好，大家就随时锁定我这视频我们有最新的来自俄罗斯和乌克兰，包括来自西方各国的第一线的资料，马上会进行解构向您提供。非常感谢各位的关注，明天同时间我们这里谢谢大家。